是谁给我们这样一个护国神山。当然我想到一个梦境，有没有听错？国会殿堂执政党立委质询竟然讲起迷离的梦境。那个梦境只看到一座山，告诉我几个字，就是危机是转机，还有一个超前部署，最后一个叫雨露均沾。结果在您施政报告的那一天，这几个字眼都跳出来了，所以我就觉得很兴奋，也很紧张。环花内阁十分钟，接下来的结论让不少人听到风。真正的护国神山是由院长您带领的所有行政团队的每一位，你们的肩膀是神山，你们在承担这护国群山呐、能够共同守护台湾。离奇的赞美威力瞬间连护国神山手板都撑不住，不知倒地。最主要是讲完了，就是护国群山了，牌子都听不下去了，你还能够继续讲？花纳税钱900万养这种立委上去歌功颂德，跟大家讲你做什么梦？这马屁实在太恶心了，真的拜托，做人要有基本的格调。你不需要公开讲给大家恶心嘛？你要夸奖自己的党，要感谢党给你职务、给你饭吃，我都同意。但公开讲给别人听，是希望下面还有一届。再看一次执政党的水准在这里，你们的肩膀。记者综合报道。